欢迎收听8月23号的迦南之声，我是世界牧师平安。我们今天要来分享撒母耳记上18章，这就是他上主同在的大卫。上主拣选大卫，上主与他同在，这样的同在带领他。在今天的经文中，我们会发现一个一直被蓄意设计陷害的环境。上主的同在是这么的重要，并且让人走在正路上。今天要来 RPG 要来祷告的经文在创世纪的50章20节。从前你们的意思是要害我，但神的意思原是好的，要保全许多人的性命，成就今日的光景。这是约瑟对他的兄弟以及对今天读经的我们所说的话。他在人生当中经历了真的是好几次被害、被伤害、被陷害的光景。然而上主成为他的主，他的生命就被保全，并且透过他的生命要保全许多人的性命，成就今日的光景。在我们生命当中，真的是有许多被害，甚至我们不知道，我们就已经在那危险的环境中。然而在这个过程中，有上主的同在，生命真的是不一样啊。普利兹新闻摄影奖80周年展6月呢开始在台湾展出，其中有一张50年前的照片，今天看来仍然是很令人震撼。一位9岁全裸的女生被烧夷弹烧得边跑边叫的画面。这位女性呢，在50年前经历越战，她在50年后，潘氏金福女士见证，在过去经历这个重大事件时，一直在她成长、她青少年的过程中，不论在她的身体、情感还是精神上，其实都带来非常多痛苦的经验。其中最明显为人所知，就是他要不停做雷射来治疗他这些伤疤，让他在成长过程中常常是怨天尤人，带着愤怒，常常问为什么是我？弟兄姐妹，我们常常这样问吗？为什么我要带着这些可怕的伤疤？为什么我要经历这样的一个老板？为什么我要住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为什么我有这样的家人？在他人生当中，他自己不知道的时候就被人害了。在这个过程中，一直到他19岁那一年，他有一个机会下，他认识到有一位神是为人受苦的神。他心想，如果他是神的话，他为什么要为人受苦来证明他是神？后来他更深来认识基督信仰，他才知道耶稣基督的受苦是为要人经历那得救的生命。当他相信这位主爱他，相信这位主要救他，相信从上帝来的同在，他的生命就开始改变。他开始放下过去的仇恨，他开始经历在那饶恕中的自由，更是在后来，他不仅是饶恕了在当年参与那个战争的那个士兵，他更是能够有能力来爱这些人。而且很奇妙的，过去那个好像加害者，在他遇到的时候，他们不仅是和解，这个加害者也自己去经历到那个从上帝来的赦免临到他生命中，他自己也成为一个牧师。在上帝的同在中，在今天的经文，一个被害的环境，却因着有上主的同在，大卫和扫罗活出截然不同的生命。而这其中的关键原因是什么呢？今天的经文，我们看见扫罗
和大卫说完话之后，这个大卫真的是凯旋归来啊。然后约拿单认识了大卫，就感觉到遇到这个灵魂知己，英雄惜英雄，在那里就将自己的这些军备就脱下来要送给他，要成为拜把的兄弟。而就在这样的境况里面，看似这个很和谐的画面，另外一个人的心里却是完全不一样的。扫罗看见大卫杀死歌利亚之后，群众呢真的是为之狂热欢呼，跳舞打鼓啊，并且在那里说扫罗杀死千千，大卫杀死万万。唱这首歌的时候，扫罗听起来心里很不是滋味啊。扫罗是一位王，大卫是一位少年人。就在这个特殊的经验里面，扫罗并没有因着他的军队中有一位很有能力的这个少年人而感到欣慰，感到开心，感到我们的国家真的是很有盼望啊，因为下一代比我们还优秀，而且也敬畏上帝。他没有这样觉得，他反倒是开始嫉妒大卫。在今天我们看到这段经文，扫罗的回应说，他们给大卫万万，只给我千千，只差没捧他做王罢了。从那一天起，经文说扫罗就妒忌大卫。其实原文更直接明了，就是扫罗眼睛大卫，意思就是大卫不论到哪里去，扫罗的眼睛好像就盯着他。难道扫罗没有其他事做吗？他是一位王，是因为他发现这个大卫感觉要撼动自己的位分了，他的心里的不安全感出来了，他心里的比较的感受出来了。当人心里面那个比较心，那个恐惧出来的时候，就如前几天所说的，真的就是会带来心里面，带来生活中很大的混乱。第10节开始，我们就看到真的是很大的混乱。扫罗需要大卫来服侍，透过敬拜来服侍。然而就在这当中，我们更看见，虽然大卫这样的服侍他，然而扫罗的心是铁了心要害他，一次又一次要把女儿嫁给他，又骗了他，让他故意上战场，希望他会死掉。然而就在上主的同在中，大卫存活，并且节节高升。在这段经文当中，我们看见一件事情，这段经文一直描述扫罗的情绪变化，扫罗的心理状态，然而大卫的心理状态在这里都没有讲到。而且我们发现在这里，大卫真的是只做一件事情，就是他该做的事。在上主的同在中，他们活出截然不同的生命。其中很关键的原因是，大卫谨守他自己的本分，他相信这位主，他的上主要掌管他，保护他，引导他，提醒他。即使在权柄，人的权柄，有王的治理下，他仍然心存敬畏，敬畏上主给扫罗的位分，也敬畏上主赏赐他自己的位分。这是很重要的原因，使大卫在面对这些患难，在这些有人蓄意要害他，甚至这个对象是在当时最有权力的人的时候，他能够胜过的原因。然而扫罗却是完全不一样的，让他自己更陷入在人的比较，更陷入在最终，而没有寻求主的心意。恳求主帮助我们，特别今天读到这段经文的时候，大卫没有忘记自己的位分，他是那个渺小的，他是那个卑微的，他尽他的本分，在上主的同在中继续来行事。然而扫罗即使知道有上主，他仍然按着己意，按着心中的恐惧来回应。这是他真的很令人惋惜
的地方。恳求主帮助我们，主与我们同在，是要我们经历在他心意里面，在他祝福里面，在他应许里面。在他的应许里面，我们的未来都在他手中，那我们还需要害怕什么呢？恳求主帮助我们，不仅是经历上主的同在，更是在上主同在中，他话语里的提醒和这些让我们做心事的创意，来改变我们自己的生命，来改变我们自己的心情。就像这位在越战中经历重大事故的女性，然而她因着主的恩典救恩，她的生命不再一样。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你爱我们，谢谢你应许与我们同在。主，你的同在更是提醒我们，我们有一位主，你是我们的主，我们就跟随你。你是我们的主，我们就在你的掌管跟保护中。你是我们的主，我们就有从主来的心意，需要去遵行。帮助我们，改变我们，更是安慰我们。特别在那深受伤害或在那个人认为不好环境中，让我们有从你来的眼光，有从你来的行动，更是有从你来的心境，使我们尊主为大。我们就在主的里面被你来提升，被你来保护，被你来吸引。也求主来带领，特别在台湾遇到不管是在政治上，在经济上，在环境上的这些有人蓄意要害人，或者是正在受伤害的境况中，让我们持守这样的信仰，使我们成为别人的祝福，如同约瑟，如同大卫，他们的生命成为我们的榜样。恳求主你赐福每一个听见迦南之声的弟兄姐妹，我们要一起来经历你的同在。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很高兴今天跟你分享大卫的故事，愿上主的同在临到你和你的家人，使你们经历在他里面的保护跟平安。我是世倩牧师，我们明天见。